夏天傍晚，我都会期待唱歌的蝉，嘿，把星星都吵醒，月光晒了很凉快，就是这样回忆起来，第一次告白，尴尬的我看，爱装得很哲学的你其实很可爱，你说活在明天，活在期待，不如活得今天很自在，我说我懂了，会不会太快，未来第一天要展开，第一天我存在，第一次呼吸畅快，站在地上的脚踝，因为你而有真实感，第一天我存在，第一次能飞起来，爱是腾空的魔幻，第一天的纯真色彩，它总是永远那么灿烂。